左右位移。好，这次左右位移你们可以用哈，以后等一下我们下午在做的时候可以用。然后呢，油压行走的部分就是一定要左脚踩着，左脚你不要用力，一直说哦，我脚很用力或怎样，但是你只要脚尖这个地方把它压着，这样子就好了，啊、哦，不是这样子压很会是、不小心会跳起来，啊、哦，你就要压着，压着，脚的重量压着，然后开，选择开关，往这边走，来，出去了，好不好？好、哦，一样跟我们才有的，现在就是六点才有的时候，那时候不会控制速度的话，脚跟顶着，这样子用脚尖，来，这样压，好，速度你就可以控制了，好，速度就可以控制了，因为有的同学可能刚开始不跳，就这样子的话比较不容易控制速度，刚开始控制是脚跟顶着，然后脚尖这样子下去，你自己会感觉开车也是这样子，好，好，就这样开出快过去，可是很晃的，保持在这条红白线上面就好了。没办法选。啊。